追风赶月前路。变为。我用了合适的价钱，买到了适合的东西，这才是正常的公平交易吧？好，那我就让你看看，什么叫公平。陆师兄，这法宝残片本就可有可无，灵根考核在即，还是不要招惹是非了。行，陈师妹开了尊口，那自然要听。小子，下次就不会那么走运了。哼，走。这些世家子弟果然跋扈。方才多谢大哥替我解围，我叫汉云之，你怎么称呼？韩立。韩大哥，你也是参加测灵根的考核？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们一起去吧。好。诸位修仙者，本轮大会由我们偃月宗代表7派主持。只要能通过灵根测试，韩兄便有机会被任意一派录用。天赋极佳者我以为你差点赶不上，更有可能一次性获得多个门派的入门邀请。届时还将由参赛者进行选择。韩兄，没事吧？我跟你说啊，在咱们修仙界尊卑有别，低阶修士不能扫视高阶。上边那位，可是结丹期的师祖啊，你千万不能用扫视的眼光看着他，啊！这就是结丹修士啊。是啊。入选的名额有限，还请各位好好把握。烟如烟，木属性，天灵根，通过。真厉害啊！不愧是天家宝堡主的千金，看来不久后，越国就能多一位结丹高手了。7派都选他呀，太厉害了！
我选偃月宗。据说偃月宗是现在7派当中最厉害的。有眼无珠的家伙，我的东西你都敢抢！抢夺灵球，不可闹出人命，就此罢休。火木双灵根，通过。我选偃月宗。一会儿啊，我也选偃月宗。韩兄，你选哪个？能选一块儿就行了。我选狂风谷，我选清虚门，防风过。我选灵圣山，俺选巨剑门。哎妈，大哥！谁中？没事吧，大哥？大哥，水火土三灵根，通过。搁这。慢点。没事，还活着啊。你没有被7派录取，落选。怎么落选了？为什么不录取我？我哪一点比不上他们？这就是你们7派所谓的公平吗？你不知道自己做了什么吗？我想到了，金水火土4灵根，落选。韩兄，靠你了。小子，还没轮到你呢。看来你的灵根肯定是不怎么样啊。此人睚眦必报，修仙界怎么会有这样的货色？风系1灵根，通过。黄风谷，真无聊，简直是易如反掌。小剑，水土双灵根，通过。黄风谷，把球给他吧。
木水火土4灵根，落选。修就不通过，这18了。区委灵根还敢来参加分县大会，真是不怕丢人现眼呐！就是，丢人现眼，哈哈。木土双灵根，通过。下回知道我们了。郭县连上山。这是今天最后一位通过测试的修仙者。没想到咱们2个倒成难兄难弟了。大家也不用气馁，这不是还有天舞台的比武吗？比武，比武就能通过了？即使是比武，我等散修和那些从小就泡在灵药罐子里长大的世家子弟比，又有何优势？难道咱们这些散修注定要被这些世家弟子欺压吗？我咽不下这口气。怎么说来说去都是这些话？其实也并非全无办法。贫道有一妙计，只不过需要倚仗各位的帮助。什么妙计啊，道长？我们都等不及了，你赶快说吧。说呀，道长，您就别卖关子了。万兄弟，若我俩在天雾台上遇见，你胜算几何？道长，你真会开玩笑。你的修为在我之上，我自然是打不过的。那如果这根拂尘借给你呢？这可是个中阶法器。那应该有5成。若将这个宝物也借给你呢？那就再多不多2成把握。好，修仙界的较量，除了依靠修为之外，也倚仗各种法器、符箓、丹药。若论实力功法，我们肯定比不过那些心高气傲的家伙。但是我们有一项优势，他们肯定比不过我们，那便是团结。如果咱们青文会有100位散修，每个人都愿意贡献一件宝物的话，那我们岂不握有100件宝物？既然有那么多件宝物，别说是炼气顶层，就算是筑基修士，说不定也有一战之力。是。我愿意将我的中阶拂尘法器借与各位共享。青文，此事既然由我提出，自然要做出表率。贫道说过，之所以要成立青文会，是要建立一个修仙界人人平等的组织，要那些世家子弟知道，咱们散修可不输他们任何一个人。是，对，就是他们，他们算什么？我就说吧，跟着道长准没错。我知道，虽然有那么多宝物在手，在座的各位也没有办法人人都能取得胜利，但只要我们拼尽全力，哪怕不能赢，也要让这些世家子弟知道，咱们散修不是好欺负的。不是好欺负的，不是好欺负的。道长，我虽然资质不够，但我想出一份力。好，那想出一份力的都跟我过来吧。好，出一份力，这是我的，原来他们打的是这算盘。韩兄弟，可否愿意出力？方才听了道长的话，如今对这种棋派也没多大渴望了。这天舞台的比试，我就不参加了。哎呀，这位道兄，这次可是咱们散修扬名立万的好机会呀！机会呀！对呀，要力出力。看来不出点血，今儿都无法脱身。有什么宝物拿出来同享啊！这样吧，我偶然得到一粒固本培元的丹药，
本想留着自己用，既然这样，就和大家分享吧。那就多谢这位道友了。这是好疼啊！来，我去方便。哎，你们聊。哎，韩兄，你没事啊？好了。小仁兄，你不会是来劝我参加青盟会的吧？当然不是。不过韩兄，你不打算去天舞台比试一下，赢得一枚筑基丹啊？击败虽好，也得有命去才行啊。我就知道韩兄你是个有主意的。对了，你不是不准备参加比试吗？怎么还把宝物拿出分享？为咱们散修争点面子嘛。小仁兄，我总觉得那几个散修没那么简单。你这样毫无城府，很容易吃亏。不会的，这天下散修是一家嘛。你想多了，韩兄。算上之前攒的，咱们已经有了38件法器。请问，不如带着这些法器远走高飞，岂不是更好？不行，海南小会的禁制要天舞台比试后才会解除，咱们现在没法离开。若是那些散修主动把宝物交出来，那是最好；若是不肯的话，道长放心，若是不肯，我第一个。对，饶不了他们。说了那么多次，别老把打打杀杀放在嘴边。是大人。下去。韩大哥。总算找到你了。还有什么事吗？我这里还有一些符箓，想跟你再换些丹药，行吗？我这里有聚力符、寒冰符，这些是攻击型的，这些是防御型的。这个金刚符可厉害了，它可以抵御炼气10层修士的全力一击。这个呢？这个是雷火符，它可以同时发出雷与火的攻击。你看，要不我再跟你换2张新的？不应该啊，我是按照书上的方法作画的。哎，韩大哥，你看这2张符怎么样？我保证质量绝对没有问题。这2个，韩姑娘，你急需丹药做什么？我想给我哥哥治病。抱歉啊，你的这些符箓呢，对我而言用处都不大。不过呢，如果你有制符的丹砂和符纸，我倒是可以考虑。你想学制符？那这个你一定用得上。这个是金竹笔，笔尖由2级妖兽尾毛所制，笔杆则是用乌铁和金晶混合而成，是由筑基期修士使用炼气秘法精炼铸就。这可是绘制符箓的不二法器。这可是异宝啊！你真的要卖给我？其实，这是我的传家之物，但是你也看到了，我于制符一事上确实没什么天赋，所以这根金竹笔对于我来说也用不太上。可以要多少？2瓶丹药，如何？我还可以加上这些符箓、朱砂和这本符箓大全。成交。
我这里还有一本清晰笔录，里面记载了不少修仙界的趣闻秘史，我都看完了。如果你觉得无聊的话，可以拿去解解闷儿。我正想多了解一些，谢了。凡持7派升仙令，可免册进入门派，并额外获得筑基丹1枚。升仙令是什么？韩兄，走一天舞台看看。我听说啊，这次天舞台比武为了吸引参赛选手呢，各大门派都拿出了不少的奖励。这第1名除了有筑基丹，还有不少的这个灵石，还有功法。小仁兄，我得到了一本书，上面有不少的修仙译文，也不知真假，想不想一起看看？行啊。清晰笔录。哎，这是嘛？这个看着好像是哪个门派的令牌吧？这不是令牌吧？你看这上面的字。升仙令。升仙令是什么东西啊？升仙令是……我听说啊，升仙令呢，就是你只要有了升仙令，就不用武斗，也不用测灵根，可以直接进入7派。哎，有这说法吗？瞎说！那要是这样的话，大家都抢这个升仙令得了呗，谁还来这天舞台拼命？也是，无稽之谈。师祖，你猜得对，已经有不少的世家子弟来登记魏牌失窃了。这清文会倒是一刻也没闲着，连考核会上都敢下手。那咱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果然那些散修出世和他们脱不了干系，还想嫁祸给世家子弟。天雾台比武之后，就将他们拿下吧。是。看样子，这块升仙令对应的是黄风谷。黄风谷，听说在7派中也是数一数二的大门派，运气还真是不错。总算万无一失了。
明知道打不过还来送死，你配得上这颗筑基丹吗？老夫等这一天等了几10年了，世家小子，别猖狂！这天文什么来路啊？怎么身上宝贝这么多？陆兄不会要输了吧？不会的，他就快赢了。兄弟，承让了。既是比武，点到为止即可。他既已认输，何故要伤人性命？师祖恕罪，小人没注意到他已经认输。是没有注意，还是看你的对手是无名无事的散修，不在意罢了。多谢师祖为我的散修发声，为我们做主。是啊，为我们做主。我知道近来有很多散修下落不明，此事我偃月宗定会追查到底。若有人敢挑拨散修与世家子弟的矛盾，扰乱修仙界秩序，我绝对不会轻饶。陆明远上得筑基丹一枚。修仙者的实力，不仅看灵根，还有法器、符箓、阵法、丹药，利用一切可用之物，谋定而动，厚积薄发。或许，这才是最适合我的道路。不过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任何取巧的办法，都将无所遁形。恭喜陆师兄！恭喜陆师兄！他似乎进的也是黄风谷吧？还真是冤家路窄呀。只差一招，就只差一招。晴雯，那家伙毕竟是一灵根的天才，没必要与他硬碰硬。这次不行，下次我们再努力嘛。下次？哪有那么多下次？我不都跟你说了，天下散修是一家，别往心里去啊！别说了，说得我心肝疼。嘿，哎，我说大伙儿也别这么悲观。我听说，好像得到一样东西，就算不参加天舞台的比武，照样有机会能进入七派呢。什么东西？好像叫升仙令。升仙令啊！哎，青文道长，我正要问你呢，你知道这升仙令吧？升仙令乃越国七派设立，为的是奖励那些立过大功的修仙家族，可以世代相传。据闻持此令者，可以到各个门派免册入门，还可以获得筑基丹。筑基丹！我们还能得到一个筑基丹，果然是长见识。但这东西已经数百年未曾出现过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哈，不是我，是韩兄他问，是他在一本书上看见的。他主动问你的吗？也不是，也没什么，就是我们两个在这儿闲聊。那韩立呢？怎么没见到他？韩立，
坛里没见着啊。你们不是总在一起吗？嗨，我跟他压根不熟，他好像已经走了。走了？禁制还未解开，他去哪儿？我我肚子，我去方便一下啊。怎么跑了？去哪里了？这肚子疼，真的假的呀？看来这次太南小会没有白来，这些宝贝对以后修仙大有帮助啊。伪灵根就伪灵根吧，有这升仙令就不着了。在这度过今晚，明早禁制一开，就离开此地，去找黄风谷。这边，快！大哥，别跑！对，大哥，站住！这边，快！韩兄，小山兄，小山兄，你怎么了？韩兄，快跑！请问他是坏人？对不起，我给你惹麻烦了。升仙令的事暴露了。韩兄弟，你跑什么呀？留下来一道喝酒啊！往哪儿跑？两位，这是何意？何意呀？事到如今了，韩兄，你就别装糊涂了。嘿，韩兄弟，你这就不地道了吧？得了升仙令这样的宝贝，不拿出来给我们开开眼。升仙令？什么升仙令？没听说过。都是你们，光天化日想谋财害命，就不怕西霸追杀你们吗？别跟他废话，
先拿下，再搜他的身。他人去哪儿了？找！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那个晴雯还在暗处没出手。韩兄弟，我看见你了！别藏着了，快出来吧！上平盘进来了！晴雯，救我！晴雯！你果然出现了，万小山，是你杀的。小山兄弟是个好人，但好人也难免一死。你的人也死了，为何见死不救？我一直隐隐觉得你藏有后手，所以让他们先出手。果然是对的。原来如此，你们有3个人，但生星令只有1块。韩兄弟是聪明人，评估于我多年，此事若非事关大道，我也不会如此行事。哼，你果然是个彻头彻尾的恶人。韩兄弟，这飞剑符是你最后的手段了吧？你猜？这里是探门山谷，你在这寻修，就不怕被人发现？你来路不明，居心不良，说你混入此地，杀了万小山、吴九指跟平姑，我杀了你替他们报仇。你说那些散修是信你还是信我？好啊，大不了我就把生星令拿出来，谁能杀你，我就给谁。你。哎，为了块令牌，赔上性命值吗？你还年轻，不知道这东西对我们散修的意义。谁？
就是青鸾道长。你好像快死了，不过主人说了，你还不能死。看来只有让他去死了。这人是什么境界？连他的动作都看不清，若被抓了，必死无疑。快跑！阁下是哪位？听闻会是你做的，还有点意思。在下只想活命，适才那位身上才有宝物。若前辈能救我性命，我必严加拷问，将宝物献与前辈。升仙令，七派的那一点残羹冷炙算什么宝物？你想不想成为筑基修士？筑基？若前辈能够助我成为筑基修士，今晚愿肝脑涂地，报答前辈。前辈，你这个人啊，都快死了还想着筑基，请前辈助我。罢了。又是大忌。梦里有梦的碎片，细雪落在水中天。此去经年，步履流连，风景又浮现，难忘记。